干嘛？老人家说过，成亲前是不能见面的，否则会倒霉一辈子。我一个土匪，干的是刀尖上舔血的勾当，我才不怕倒霉呢。能逍遥快活一天，就赚一天。你这叫破罐子破摔，你现在浪子回头还来得及。回头干什么？老子他娘也想做好人。 只想挣点钱回乡娶媳妇儿孝敬老娘，可那些狗官仗势欺人，不仅不给工钱，还想要了我的命。如今我是哪儿都去不了了，老娘也病死了，我都没来得及回去给她送终。老子他娘做什么好人？端风，最近太上火了，眼屎忒多。 你要的伤药我给你准备好了，不过为什么伤药前要火折子啊？你这就不懂了吧？处理伤口前要先消毒。屁事儿还挺多的。不过你以后嫁给我，想要什么尽管开口，我保证让你过得不比县衙里差。强扭的瓜不甜，知不知道？那就不吃了呗。等有钱，买最甜的瓜。 看见那个朱大葱了没？他可是济南知府的儿子，家财万贯我都不愿意跟他在一起。爱情本来就不是金钱可以衡量的，你要是真心喜欢一个人，一想到他的时候就像吃了糖一样，不开心的时候想一想他就会很开心。我不喜欢吃糖，但我见到你第一面之后，我就觉得糖挺好吃的。嗯，可是我见到你就像干吃馒头撑的我。 慢慢消化呗。对了，你叫谭林音。嗯。虽然今晚的婚礼简陋，但他们说婚书必不可少。啊？可是我也不识字儿啊。真的？要不你教我写我的名字？好呀，你真的不会写？ 我来试试。好。段风。我第一次写，你别笑我，字写的比较丑。嗯。其实你还蛮可爱的。 新娘子，换喜服了。胭脂水粉也都给你准备好了，一会儿给你送过来。嗯，也不知道老大看上你哪儿了，身材还没有我好呢。切，受够了没？还不走？要看我换衣服？都是姐妹，我看又没关系。行了，走吧，真把自己当女人了是吧？哎呦，轻点，哎疼，哎呀娘！ 新郎官大喜的日子，还有心思来看我呀？那当然是来跟你炫耀的。我说老铁，你做人怎么就那么贪心呢？咱们好不容易死里逃生，还挖到了黄金，我还会少了你那份不成？
居然还派人来杀我。此事是我计划，我出力最多，凭什么我拿那么少钱？你跟那些狗官有什么区别？你压根儿就没把哥几个的性命当回事儿。不过，今天是我的大喜日子，我暂时不想杀你。你呀，就留在这儿，给我好好反省。